朴实河。门票60，这是观光票、车票，来回各15元一人。这块看这块有人。料子研究比料的密度。给他，让谁不都行？我给你拍一个。今天的秋天一日游圆满结束，下回看枫叶还得要早一点，下雨之前，一刮风叶子就掉了。